是那种来求求情的。我想买这台多少钱？啊？1万块？应该是旧的吧。我买二手。可以用的。对啊，就是你知道有些，如果电脑我就会买全新的，这种就是买。对，然后这种就是买二手，用到真的坏掉就再买新。你说这个、喔，这个可以接受，虽然啊，可以接受，对，可以接受，虽然没有到高品质，但至少没有到很刺激。对，但是可以看得到。要等一下，要排队。你要等我，你要帮我点话细节。很难画，我直接上阴影。哈哈哈哈哈！那灰色是我上过的吗？对，上面紫色。你干嘛叹那个吸一口气？没有，画不出来呢。画不出来就慢慢画，就画出来。就是画这种标志，就慢慢画。还有，已经掉光了，好吗？那记得1月8号要缴给我。1月8号要缴给我。下下来吗？下下来。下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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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下做专题，对，缴你现在大二大三，再缴三次就解脱。大四也是一样的事啊，可是没如果是实习，实习好像也是要缴学费、啊，一样贵。我记得了，你就没有上课。学校都是这样，国立也是这样，国立也是要缴那个学费。可是那样子的话，会有那个吗？补助？那个叫什么？奖学金吗？可是如果去实习的话，实习奖学金是指怎么样的奖学金？不是会有给国立的收费吗？有这种吗？就前10%。哦，你说班上前10%，那这样实习怎么算？就是看厂商给你，厂商跟老师给你打几分。假设打90几分，那你也是，你如果算起来也是前10%，那就前10%。你这样知道我的意思？就等于说你的分数不是学校打，是这样子风险就大，就是不确定因素很多。有些人真的是实习到一半就放弃，就是自愿放弃。然后现在是放弃，我家坚持住，他真的坚持住。就是实习很辛苦。就你以为跟学校一样轻松，就不是。就是工作。但他们以为很轻松。对啊，我是没有去外面工作。比如说你去屈臣氏，对，假设你去那个屈臣氏，假设去上班有还好吧。他会叫你背药的那个名字，厂牌名字。那还好。有些人不接受，就我们有些同学不接受，他觉得为什么我要背那个？以前有没有学姐出来？啊？有啊。没有，他很开心啊，他喜欢医美。我想要去。那你就去。我家附近有。对，医美啊。那他们都大多都是接受签约这样子。或是你以后可以啊，你可以实习啊，然后以后转正职。就有学姐去实习，然后就转正职。是
实我在下学期就想要换可是你现在帮你妈妈，那你就没办法换。有，我跟他讲下学期，但是我上礼拜才知道说要110先分满才可以学。要什么？110先分？对，就是要你学分要满了，然后要再加上那个实习学分刚好满。对啊，对啊。可以边上课边上班。没有没有，现在都是实习就出去，不会再回来。除非你愿意，就是你自己额外休课。不是，就是你有些学也是他学分没有满嘛，他先出去实习，上学期下学期就不实习。不然就下学期来，上学期就把学分全部修好，下学期时候就差实习学分你就出去。下学期应该就够了。你这样可以了，你看，那个给同学看一下。还好，没有，我要广播啊。那很尴尬。不会啊，给同学看一下，刺激一下子。士气哦，学生就是要接受刺激，爆发力就爆发出来。就像你比赛大胃王，你以为你很强，看到旁边更强，就你碗堆到天花板，就看到旁边两排天花板，就士气大升。还好啦，我觉得上这种课没有压力。至少也让人家欣赏。好，有一些同学已经画完了，然后有些在修哈，然后有一个同学已经画好了，还有上次那个谁永明也画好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对，看看就好。就有同学画完了哈，你就看一下哈。好。好，那就可以了。你大家记得回来点名。画完的就可以做自己事了。等一下大家要记得点名了。对，然后下礼拜1月1号放假，所以等于是下礼拜是1月1号放假。嗯。等于说下礼拜是我们倒数第二次，其实也是最后一次上课了。因为什么？因为1月8号那天你就只是交作业，你就对。如果你那天还没画完，你就只能继续。是老师，不是交给你们，到时候我们本子就送给你了吗？也没有事，你就开学再拿回去啊。好。你又没有。我觉得我脸画，我觉得啊，我觉得我脸毁了，不要管他，放弃脸了。那一张在哪？那一张我没有存。是哪一张？白色那一张不是要用紫色吗？对对，这张。那你五官要画。哦，五官在，我觉得我五官要画就可以了。不行，你给我回去再画，还有时间。重点是我五官画不出来啊！你看我简单画不就是这样了吗？你这样不行啊。对，就是不行，我才没有继续画呀。所以你现在就专，你就去再把它补上，还有2个礼拜的时间。我不会画小的脸啦。画不出来，穿是真的我不会画。不行，画腿也要加深啊。哦，好，我没有用太深啊，我就是大腿跟那膝盖加深就好了。对啊，内侧啊。又是颜色还要再深哦。对啊。全家才浓哎。我这个麦克风很好用，小的。不能关哦。可以啊，在旁边。哦。有啊，在车里，不能关还得了？不能关就无限耗电。最好都不要充电，那就是最伟大的。然后也都不要坏掉。对对对，我那个他要得诺贝尔奖。可是我当场五官就是这样画吗？还是不行？我觉得眼睛嘴巴乖乖的。然后你里面比较深的，你要再加深啊！你会发现你这样前后已经融在一起了，有没有？
你要把这个后面推开一点，让前面出现。所以我说要让后面深，让前面深一点。让后面深。后面再深一点。对。然后让前面出来了。因为你让前面深，后面就，知道就很怪耶。画画要天分，画画还要努力啊，天分是其中一项，还要努力。可是有时候努力了也画不出来。那就是我教的不好，我自己切腹自杀。你要对自己有信心。通常我教的都不会太差。可是五官位置不就这样吗？那还要怎么？头发、眼睛、鼻子、嘴巴。头发就是这些啊，我只是没上色而已。你去上要上色啊！我讲的是上色。你去画出来啊！我这个五官就那么凄惨了，还要上色？我要让我想不开了。不用帮我们涂色、啊。我没有要涂色，涂色交给你。你们昨天记得我还没时间看，然后搞不好是礼拜五那天才看，或者明天。没关系，无所谓。但是你那个门有锁吗？什么门？就放礼服的那个门啊。有啊，锁锁啊。没事，不会打开的。哦、你要用的话，你就跟戏班借那个钥匙。而且等一下会在吗？等一下会啊。那我等一下想去那个教室里面。那你就等一下下课去。你是等一下下课去、嗯？没有，我要先去开班会才会过去。很快，班会应该是不会太久。看到，他用过了，最后两个应该知道。可是你看得懂？我看得懂。他好聪明哦。这不是聪明，这是被环境逼的。就是你会因为环境越来越厉害，最后就变全才。然后要对，两边要对称，指甲。就你以后出去社会工作，你就会被环境逼到变全能。不会啊。不会这么好。我会保持这样。会啊，你会越来越厉害，被环境对，越来越笨。好了，是这样就行了。近一点，近。哎，我自从铺影片之后，很多国外网页都有介绍我。我用 Google 搜寻我的名字嘛，然后看到这什么网页都是国外的网页，还有法国的网页转贴我的那个影片，人家可能不认识你，但他看影片觉得很好，他就介绍给他。你看这个好像。好像还有阿拉伯的文字，那个网页阿拉伯也分享。阿拉伯不错啊，很有钱，石油王国。可是你喜欢什么样的报告款式、啊？什么报告款式？就是要怎么讲？我听不懂。
的意思？就是上海报告啊，然后要讲什么？就是你讲的，就你讲的，老师们都听得懂就好。那一定听得懂啊，为什么会听不懂？有些人就讲完，然后他讲完之后，大家都不知道他在讲什么。哦，不会啊。就你讲解到大家都一直点头，代表哎，你是你这样懂了。所以发现讲讲的话，大家都这样看着你，然后这样，然后你在讲什么？你知道那种差异好尴尬、哦，就是这么尴尬。所以你要讲到大家都在点头，代表说哎，大家都听得懂你在讲什么。为什么会听不懂？因为他自己都不知道自己在讲什么。照念不就好了吗？如果照念。有些人是连念都没有念过，他就直接上场，然后他就以为他可以临阵，就是随机反应，有吗？就他讲完，大家都不知道他在讲什么。班长，人家问你说：“请问你们到底在做什么？”那你们的问题会很困难吗？不会啊，就是针对你们的发问或是写的东西去问问题。最怕就是我讲，就是你讲完，大家都不知道你在干嘛。不会啊，不会。我们的应该不会讲完，人家不知道我们在干嘛吧？这样会很想哭。不会，我保证大家都听得懂我们讲的是什么。这样，这就很像推销人去推销产品，他讲完大家还不知道那产品在干嘛。哎、欸，真的有那种推销员，他自己都不知道自己在推销什么。真的会有人这样讲？有啊，真的。那会历年来有人没有去报告的吗？有啊，有啊。真的假的？真的啊。就是、那穿着呢？穿着有规定吗？没有。就是统一就好。一定要统一吗？没有统一会怎么样？就是很乱啊。那如果就是都是牛仔外套，下半身随便穿，这样可以吗？不行。可以啊，今天只要有一项是统一的，就最好是都统一色调，那是最开心。好。哎、欸，真的有人没来报告，他意思就是说他就是留级啊，就是这样。哦，他就是明年再来。对啊，明年再跟学妹一起。哦，那如果那这个成绩占很重吗？很重啊，必修啊。我是说第一次讲话，就是那个。第一次就是上学期的成绩啊。哦，所以这学期会有成绩啊？对啊。这学期就是专题，就是这个报告，就是这个成绩。我们同学在自拍，李杰小姐。所以这个很重要。好。所以如果你如果假设有人没有及格，有没有？他就怎么样才会不及格？就是没有，一个是没有来。啊、一个是太混了，不知道在干嘛，混到一种境界。我这样好，之前有个学姐，四个人一组，然后她作品有做的 OK， 然后她报告只写2到10页，然后这样交上来，然后她报告完，然后老师们就问她说，你是太舍不得学妹，要跟他们一起毕业。2到10页，所以太少哦。太少。最多要几页？哎、欸，你看1到3张，假设一张，我们只有2张哎。你2张，那第三张也要。就第三张就是这个啊。对啊，那至少。这怎么5页？你这样至少也有10几页啊。有啊，为什么？对啊，有啊，有10几页。对啊，你看有人连10页都不到。啊，老师，如果1次60页可以吗？1次60页，你们会怎么样？也不会怎么样，但是会看你到底是滥竽充数还是真的60页。你知道什么叫滥竽充数？就是字数20几，不然就26几，这样弄大的字。不会啊。就像你翻开一本书，你就知道它是滥竽充数还是真的很认真的在。啊，如果是真的很认真，然后很满很满。那就是真的认真的。你们看过有些老师，就是我不要讲是谁，就是有些人为了出书而出书，一打开一看就直接把书盖起来。啊，是重复的东西啊。对啊，对，我忘记很熟。对。哎，真的有这种书，就为了出书而出书，然后写的一团乱，然后真的他只是想要有名，然后那书根本不能看，就。
我也不要讲自身，你们自己发掘就好。是我们学校的老师吗？没有没有，外面的艺人有些是这样，我不要讲太白，不然他还告我这样子。因为老师很爱看书，所以老师一翻书就知道这本书有没有认真。老师为什么他会凸出来？就是造型啊，造型啊，为什么会有这个造型？故意的啊，你们是裙摆有没有？嗯，然后故意这样啊。啊，我们的是平的啊，是啥？可以这样子。就为了造型而造型。你不觉得这样比较有个东西这样？哦，你们后面都没画出来，肩胛骨。那个要。要啊，这样，不然不觉得很像那个蛋饼，就是整个是饼的。我都要瘦一点。那我很胖的是吗？哎。再胖也是要瘦一点。当你结婚的时候，你就会减肥。我不会结婚。没。哎，说不会结婚的，到时候一毕业，隔年都你就收到喜帖。不会啦，怎么可能？哎，我真的收到学生的喜帖，而且是毕业才一年多的学生。我毕业半年，我就寄给你了。对，没有你毕业在那一天就直接联系。老师，我要结婚了。对，下个月，好快哦。哎、欸，真的就这样子。那你会去参加哦？对啊，我就当作是同学，就跟同学叙叙旧。他问你不怕去了，然后整桌只有你一个吗？不会啊，怎么可能？因为为什么？因为那一班是我带的、啊，我就当作去跟他们叙叙旧，就是我都会参加我带的班级，因为我要知道他们现在在干嘛，过得好不好。所以我觉得这钱是值得花的，因为你平常很少跟他们联络，你就是趁这个时间，啊，就会知道大家在干嘛。对，然后顺便聚会，当作在聚会一样，对吧？那你会不会每一年都会去聚会啊？每一年都有了解。哎、欸，其实这是好事情。为什么？因为代表说他们都有找到好归宿了。说不定结了，然后离了。嗯，那就只能接受了。那就是他没选好嘛。你家是哪里？欸、如果结了就离了，那代表说你真的是不知道为什么会想要结婚。可能是相处之后觉得不适合吧。那你建议你观察多久一点再结婚？我又不会离婚。想的好像我会离婚。没有，我是说你确定没问题再结，不要为了结而结。不会啊，不会为了结而结。顶多就不结而已，不会为了结而结。然后也不要为了小孩而就是。不离婚是吗？对，你知道，就是有些女生为了小孩不离婚，然后就被家暴。我会打回去哦。没有，通常都打不回去，因为男生力量比较真的比较大，除非你练健身练的比你老公还壮，你是三块肌这样。我也要。他绝对不会打我，他还怕被我打吧？哎、欸，这样老公就不敢打。可是他在外面乱来啊。哎、欸，不会，江好像也不乱打，因为他怕被我打。还不错。所以你要观察久一点。我要找那一种。就是你觉得一切都 OK 就 OK。我觉得一切都 OK， 他们都觉得不 OK。那就是要沟通，要沟通。如果你女儿在16岁的时候跟你说：“爸爸，我交男朋友了”，你会怎么样？16岁哦，嗯，我说先交，但是就是
只能牵手了。哎、欸，能牵手很好了。对啊。哎、欸，至少可以讲哎、欸。对啊，但是万一有的话，那个男生不负责，你会打死他。对，他可能会在世界消失。爱棺材。翻中华吧。为什么？因为16岁他都下得了手，他不负责，他不是人，他已经不是人。他是同届的，刚好也16岁这样子。嗯、那他要先让我回来看一下。那、啊、万一他没有跟你说呢？然后就自己在那边教，这样隐瞒你怎么办？那就断他的金源就好了。最厉害就是断金源。但是他平常会偷偷存钱，那也不可能，存钱也是存了几很少很少，大概撑个2天就会。很正常，就是你断他金源，他大概撑个2天一定会，最多就撑5天。别人那你慢慢死吗？不可能，说不出来，除非你完全卖肾卖血。现在不是幼稚园就有男朋友了吗？那都是童话世界，现在很好哎。就是他们现在很早熟了，但那都只是童话世界，因为他们还没想到现实年龄。我是女儿几岁了？才6岁。6岁而已啊。所以10年后就会遇到你讲的问题。6岁而已，好小哦。我几岁啊？我刚想到羊的造型在哪里？在头上。那你头是要记得。哦，头是还没出来。哦，还有这里啊，这里。对。这里啊，这就是羊的造型。这样。那你要标示出来，就是你要可能要写作羊，羊的造型在哪里？可能要标示一下。还有哪里？还有这个、啊，这个角，这里会有一个。哎、欸，我去拿呢，等我一下。这个。就是它会长这样，然后是粘在这，然后会这个会用黑色的钻，然后这边会再就是会再去设计它。这样。然后钻我们买这2个颜色，还要买小珠珠啊，就是这个。咱就把它拍照弄在论文里面。它是很大张。扫描机应该扫，没办法扫。怎么要扫一扫？就去影印机印啊。缩小。对啊。对啊，也是一个办法。谢谢老师。好，谢谢。是啊，我自己根本不知道它这个是前面还是后面，怎么办？你连腮红都不给他画。哦，对。腮红嘛。因为我觉得他的脸太凄惨，我就选择无视他了。可是我那个草图画也没腮红吧，我记得。被他吸掉吗？你怎么走路像那个什么身体不好的呀？怎么啦？想睡觉。我说我想去排版的。先专心上课。总会有绿色点点，然后它上面的绿色点点呢。
他是因为我的，其实从整体来讲，我把它变成这个颜色就已经不对了，老师知道。我用黑白纸，导致自己都不行，所以才用变这个颜色。哦，现在就加深啦、开始加深了。我已经加很深嘞。你看，你看我加的那个深。你说上面哦。对啊，重点加深。我画了它蓝紫色就够，没想到这也要登场才行。然后那个腿比较深啊，你都没画出来。为什么还要用的咖啡色？人家腿就腿啊，不适合腿被你用的咖啡色。哎呀，它是咖啡色。那好了，那个阴影好，我知道。我再修一修也是差不多。但其实有时候看这个纸稿，我看不太懂它哪边是哪里。这边都是后面吗？对，这后面，这前面。嗯、这边都是前面、啊。对啊，它有点半透明。这个是后面吗？这是后面。后面可是我有点想要，为什么后面会是这样？它是布料这样过。哦，斜的跌到后面的概念，可能从这边一层一层到后面的概念。还没有好吗？就我之后这个从这边开始弧度要改到这边比较好，还是这只是刚好瞄而已。我做这边涂掉感觉，这边有两层，就是他们之间的，它是那种，它是那种，就是它绿色的那个小石。好，再改一下。那我这边是什么的？就是这块布啊，我是没画。可是不是已经两块了吗？这有一块，一块。这边一块、两块的意思。到这里。哦，所以这一块我要这样补。对对，拉长。你看这个脖子有影子。有必要连这里都要画吗？要确实。其实就确实来讲，我觉得我脸你画太长，好笑。哎，优惠你要画，不是躲在旁边。有，我画完了，搬家。老师死鱼眼，很多人都这么说。然后老师，你不是说学期末？对，可是当你拿过来，老师可能说这边要加一个，那边要加一个，这边要加一点。对啊，上色也要给我看。我上色给他看两次，老师还要我继续加深呢、啊，我也快涂黑了。好，老师下礼拜带。对。我因为我要先让我看看一下，我怕看到我会晕倒，也要对他也可能会很开心，也可能会吐血身亡。开心的话，对我说你得留下来画的概念，那个可怕。开心就是没问题，开心就是你要留下来，就是要再改。你看一下这样比较好一点，你再加一下。准备吐血。你画太小了啦，你要画八分满。你画哪一张啊？就那个啊，黄色的那张。哪一张？画太小了啦，你回去重构图吧。是这个吗？对啊。欸，它顶天立地，它至少头在这边，然后脚在这边，这样太小了。那你再去构图，真的太小了，要顶天立地的，再去画，再去画。欸，不要画太小，要顶天立地。
拍什么？
明姐，明姐，帮我开一下空调，开一下空，最上面那个。好，谢谢。老师，你还在画这个？对啊，哎，精益。上次不是已经？精益求精。老师，我可以帮你把袋袋放好吗？可以。画，就是你要越画越好。老师，我们交换作业好不好？老师，我想要换到你那一张。老师，我们跟你交换，我们四个人，五个加你五个，然后把纸盖起来，然后看谁抽到谁，这样可以吗？不要不要，太刺激。哎、欸，老师，帮我们四个人统一抽一张。现在觉得太刺激了。老师，现在觉得太刺激。哎、欸，我想要去脚板去了。我不是那天有在赖艾文卓，他们昨天有带，艾文卓他有带啊，我们小黑枪 ，OK。你看，你还是什么？你突然要睡觉吗？结果还没睡觉、欸。我讲不是，你带好嗓门吗？哎，看我是怎么出去有没有问题？你也怎么带？我没问题啊，你说的。你说你没有问题。因为我们发现，如果七天的话，我们一个人变多了，我妈把七天加起来。你们不是那个吗？你们不是公益点吗？你知道没有？当初是谁说七天吗？大家的。我们那时候是一直讨论，就是一个礼拜，我们的就是说一个礼拜。然后画到细节喽，很乏。可是我觉得我们画的都比他还细，感觉视觉效果还细。算细吗？也不算细，就是风格有点不太一样的感觉。有自己的风格。我是都可以啊。直接跳舞蹈，所以要叫我们找人画的造型。不是说到我们可能六变成早期晚。因为其实你要砍砍去跟砍回啊，去就一天，回来也是。他以为去回来两，但你不知道回来的时候是他几点？我们就选早出晚，可以选，就是选时间点，你不要选晚出早归就好了、啊。你们要家去哪里？泰业旅行。去的泰国。是的。家很好啊。女生去泰国比较安全，是不是老师？泰国没有想到那么危险。对啊，男生比较危险。因为说是男生会，男生会乱跑，然后以为那是女生这样。哦。很好玩哦，但很好玩。那是别人帮好啊，先这样，这样比较好啊。真的吗？真的，真的，我都要做别人帮我画，我觉得我的脸比较好。真的很不懂画，我觉得我的脸很破坏，红哥。我哪有说啊？我哪有碰？我有碰吗？我哪有碰？那时候上一篇吧。那很久。我说我快点画好，我要给你，所以我只能快点画啊。对啊，我刚刚说什么？我没有指责你。你刚才说没有，我不会背叛你，所以你一直都说我背叛你。没有。那女生的世界就这么复杂。
帮我摔在前面，你这样摔在前面。哎，好像是下了。你到底拍什么？你到底拍什没事，几月要去？四月。这样也好，避开那个时间。对。他们都很高调，一定要开玛莎拉蒂。高不行，不能，他们现在都开玛莎拉蒂。然后都去那个阳明山租那个租别野开 party。对，别墅。对。而且要有游泳池。要游泳池。对。就是优惠脖子。老师，你把小椅子笑得很开心。这个会不会太顶天啊？这个很可怕。老师可以不要顶天立地吗？要顶天立地。老师，你不是？你看我都突破天际了。不是老师，因为你跟 A 风一样。老师，我们可以用这个画 A 风带出来。不能啊。好，顶天立地。他很像另一个里面的长腿鼠，你知道吗？对，我知道，这个外貌的。是什么优惠？哎，优惠成新的，就是脖子。
七辣。我讲话好像很怪耶，七辣。而且我头还歪歪，就那种歪的。我也想走进去，可是你金枝鱼现在头就不能太大，这比例是这样子。我们再画个大概。你头可以画小小的。可是我的头超级小。然后身体很奔放。很奔放，我就喜欢这种。好，胸部跟胸部不一样。那我可以约课吗？好像没有课。那我跟大家看一下，什么圆圆？它是有的。你的头怎么那么圆？下面你刚刚说，你要用水彩画。你平常画画画那样，然后怎么这个画的那么好？色铅笔啊。那你之前那个包包很好，不好，需要申请吗？你那个申请公司，会不会你画的衣服？先拍，你等下帮我把旁边擦干净。画你最近的美女，反正都被旁边破坏掉。没有，那你之前每个经过，你总是一定是他的男的。那你一月八号再交给我，连同上次那张脸吗？对啊，一起交，就这两张对不对？还有上次我看一下，我上一张你们画了什么？就是这个的侧脸，还有什么？就其中之后，好，就两张，一个是侧这个的嘛，然后呢？那就是侧脸跟这个，就两张嘛，对吧？好，谢谢。好，期末就是一张侧脸跟那个现在画的那个，好好画的。这个吗？一张脸，对，黑白的那个。上下接板，一个就是前面接，对啊，就是这样，他们就简称连续接板。他们听我啊，分两个讲，他们稍微不一定有。你就说一个上下接板，一个斜面接板，对啊。太小吗？太小了，再大一点。我的比你的大哎。再大一点。好的。跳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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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跳掉
要换成黑圈，这个会卸。那为什么要换？你就我都说要吸毒，你就卸这种吸毒。卸哪些？你觉得有可能卸这种？而且为什么要突然骂这个？然后还骂那么难听，有那么惨？你要只是开开玩笑，但有种。嗯，最好自己讲一遍，看看你自己懂不懂自己在讲什么。苗子跟那个学生讲，因为他们这一班我要专题。对。对，一下就一年。一下都四月了。这样可以翻一下。对啊，在五个月，欸，在五个月你们就毕业。对啊，你会确定？很快的。这样可以。可以画下一张了。哎，层次不够。层次。层次。就那个几种画家这一张，建成鸟的画那一张是哪一种？会很娘的吧。它的那个层次，再多一点，就是你看后面有那种。整块整块的样子，所以处理一下，就前后的关系。你看我那个前后的关系还在处理，就你先不要看脸，先看布料，就那种前后关系要处理。所以我就画这张，就是给你们看怎么处理那个前后关系。我在处理。教我们艺术的感觉，你看我们上课画画画的怎么样？有帮你学一次。有，那授课老师怎么讲？授课老师说，佳玉老师教教出来的学生都很优秀。是你们表现优秀，我沾光。没有，老师不是沾光，你怎么？我用
用这个三角形的讲解，我是说我先绘制图，先绘制图片，再分成 AB 两块，再分成 AB 两块，再绘制图案，还是没什么差别。先绘制图，然后再分成 AB 两块，对，然后再做接板。但是你要说你前提就是你已经有这个概念，所以你画起来图就知道要怎么画。我之后会要重新画图啦，因为我觉得用这个人组也不是说不行，只是好像老师应该没跟我讨论。但不知道那个。没有，是说就是你要画图之前，你要跟老师说你已经知道有这个接板的概念，所以你在画图的时候就会有一个概念。接板的概念在，不是想画什么，我现在是大挫折吧，因为我们接板方式中，我们还没把这个接板的，我们是怎么接板这件事情还没打上去，我是负责通文那边，我只是要组织一下文章要怎么打，还要图片。反正我们唱完应该也是走不到那个吧，接板。因为如果是新剧的话，我就可以直接线上，我就可以打一个网，因为我会。啊，你现在可以赚一个人多少钱？不行，这还不能知道。不知道，我只能用打电话问对方告诉你。我穿这个，人家可以试穿，可以试穿，可以试穿。他不准。对啊，这个是软皮，因为算很高。对啊，皮。不行啊，明天会这么高，那我们就是增加的那种。然后我吐。这世界上应该是需要多一点的人。好。应该是不会有，除非他真的不懂，不懂你就告诉他。那左右四方连就是上下左右都是有连接的意思，就他都可以接板，图片怎么接都接。因为找人画画会懂接板的东西，除非是有受过训。也要跟过圣诞节，大家都想买，大家都想买，想买。真没有。我记得我去年圣诞节在提早，因为我都等最后一班。那你干嘛去了？啊？很累啊。那你最好是帮我买。因为我20，没有，我觉得他那个，我也是哈，还是要上班，还要上早班。那礼拜二啊？真的，你用这种板，我知道，很轻，那是一种板，是吧？
你终于可以电视。可以吗？要那个，要写。你上班什么地方？我也想换，但是钱一直算，先换电子就好了。帮我拿一下我的袋子跟包包。很便宜耶，真的超级便宜，1000元有。谢谢。原价15000。你穿白色比较好看。真的吗？真的，你适合穿白色。真的，老师不会看到你胖吗？不会，要相信老师的眼光。老师，那我呢？怎样？老师，那我呢？你现在穿黑色，我看不出。老师，那穿黑色适合？比较不适合。老师为什么？我也不知道，就是不适合你。是吗？我很常穿黑色。下次换另外一个颜色，我再看。没有没有，要看人。那个有个每个人穿的颜色都不一样。当什么？一块钱。你要低发价就是。老师没事，我胡言乱语，但是开开小玩笑，不重要的，不重要的角色。不会，不管任何角色做的是好事情，就是好角色。你放心，我绝对不会卖大牌。对，没错，我有点的心。